烘肉实在诶台语，你会晓讲几项？蚵仔，蚵仔，蚵仔真大面。蛤蟆，蛤蟆，海产爱互性较食哦。鲈鱼，鲈鱼，鲈鱼，小竿仔飞机分袂清。瘦肉，瘦肉，毋是瘦肉。番麦，番麦，你会用肉搭还是含肉酱？灌肠，烟肠，烟肠，你拢安怎讲？大同仔，大同仔，敢知影是安怎号做大同仔？俗芳，俗芳，烘肉哪会当无即项？结果大家拢炸一项。鸡翅仔，鸡翅仔，烘鸡翅仔爱有技术。三层，三层。火炭，火炭，有时伊诶名会想袂起来。